富翁突然去世，遗产家里的狗都有份，而身为长子却只分到1箱红酒。父亲更是把所有资产留给了次子。可这还没完，就连老管家也分到了湖边的小别墅，对女儿和母亲也做了很好的安排。可为何对长子如此刻薄呢？律师宣读完遗嘱时，老大怀疑自己听错了，要求律师再读一次。But the will is clear. The estate goes to Edward, and the title contains a special remainder that allows it to pass to the second. 这下弗雷德懵了，他认为在英国，长子继承财产和爵位，连圣经上都是这么写的，而父亲是英国仅有的24个公爵之一，是不可能不知道的。他名下的田产庄园不计其数，哪怕从指缝里露出一点，也够他这辈子吃用的。可父亲为何会对他如此刻薄呢？此刻就算他去英王那里告状也没用，因为父亲的遗嘱是在律师的见证下完成的。弗雷德愤怒地扔掉了父亲的遗书，弟弟阿迪也很意外，他没想过要继承遗产，可父亲却在临终前交代他，一定要照顾好他的哥哥，守护好他们的家族。来到酒窖，哥哥正喝着闷酒，看到阿迪过来，弗雷德支开了妻子。他对阿迪说，原本以为继承家产后就能偿还欠下的债务，可没想到竟会这样。原来不久前哥哥弗雷德被骗欠下400万英镑的巨款。阿迪问他向谁借的钱。 I owe a Scouse crime family £8 million. Hold on, Freddie. 4 to 8. Throw me an anchor. Whatever, okay? They're gangsters. They fucking make it up as they go along. 25% every week until the debt's paid. 利滚利现在已经变成了800万了，而且他欠的还是黑帮的钱，他们可不管你是谁，时间到了还不上，对方会要了他的命的。虽然知道哥哥弗雷德就是个败家子，然而毕竟现在阿迪当家，这件事只能由阿迪来擦屁股。接着他便开始筹钱。可翻遍老父亲所有的家底，能拿出来的现金也才200万。他找来律师哈麦德，想要了解名下资产的情况，表示自己需要用钱，看看自己具体能动用多少现金。当对方得知阿迪要一次拿出这么多钱时，也感到惊讶，表示他继承的资产确实很多，但留下的现金却不多。哈麦德表示他可以卖掉墙上这幅画，也就够用了，但需要几个月时间。然而弗雷德周末就要用这笔钱。接着哈麦德又说，有个匿名买家希望愿意高于市价收购他名下的一处庄园，于是阿迪让律师约见这位买家，他想听听对方的报价。刚刚继承了巨额的家产，阿迪没想到这么快就要开始变卖家产了。他很奇怪那匿名买家为何愿意高价买他这处房产呢？于是他来到这处庄园。就在这时，一个叫苏珊的美女主动找他，说自己与他父亲有生意上的事，要和他交接。阿迪很清楚自己父亲并不善经营，有许多家财不假，那都是祖上留下来的。于是他跟着苏珊来到庄园里的一处牛棚内。女人问阿迪，他父亲有没有和他提过农场的收益情况？阿迪表示自己并不知道，他认为靠着农场养牛能有多少收益？接着女人的话差点没把阿迪吓到，他说光是这农场的租金，每年都能为他父亲带来500万的现金。不过这些只是小头，利润分成另算。这到底是什么生意能有这么多的收入？可奇怪的是，老爷子为什么要瞒着他呢？带着一肚子的疑问，他跟着女人走进一个集装箱内，只见他打开地面的铁门，里面却别有洞天。下来后，男人被眼前的一幕惊呆了，原来在他们家庄园的地下竟存在一个大型的地下大麻生产基地。苏珊对阿迪说，当初为掩人耳目，他们找到他的父亲合作，在庄园地下租用了6万平米的场地。如果阿迪现在要将这片庄园卖掉的话，这里的生意就没法做了。阿迪问，每年除500万的租金，他还有10%利润分成，这里的营业额至少也有5000多万吧？这样的场地你们一定还有。苏珊没有否认，随后说，你父亲从不过问这些，现在阿迪是新房东，以后会将钱交给他。阿迪无奈地说，为帮哥哥还债，他现在已经把房子挂牌出售了。分别时，苏珊说，如果他将这里卖掉的话，恐怕他会有麻烦。阿迪感觉苏珊在威胁他，他找到老管家了解情况，管家对他说，苏珊背后的势力很强大，最好不要惹他，而且他们在这里已经扎根了，让他们走可不容易。回家后，阿迪便打电话给律师，他不再出售庄园。次日，他又打电话给苏珊，表示以后他们将继续合作，不过要先拿800万给他，他需要帮哥哥偿还债务。苏珊问了债主的名字，表示他要去和债主谈谈。原来这个债主汤米也是苏珊的客户，他在海鲜市场以卖鱼为掩护，贩卖大麻。苏珊找到汤米，就弗雷德债务问题进行交涉。苏珊表示自己庞大的生意不能因为他们这小小的债务问题受到影响，同时表示如果汤米能减免债务的利息，他提供100万的大麻现货作为补偿，今后会以优惠价格向他提供货物。听起来这还不错，汤米同意了，但有个条件是弗雷德按他的要求录下一个羞辱自己的视频，这条件听起来不算苛刻，苏珊表示可以接受。然而汤米这个看似简单的条件
其实并不简单。阿迪也在积极地为哥哥筹款，他卖掉了老爷子收藏的名酒，加上保险柜里的钱，总算是凑齐了400万本金，眼见就可以帮哥哥还上债务了。同时，他对苏珊非常佩服，能把原来800万的债务直接砍到了400万，可见苏珊的能力不俗。然而，阿迪打开保险柜时傻眼了，原来的200万现金却不翼而飞。会开保险柜的除了他哥不会有别人。打电话给弗雷德才知道，这败家子竟拿了弟弟为他凑的钱去赌拳。来到比赛现场，阿迪劝弗雷德拿钱回家，可没想到这家伙早已经下注，他认为自己一定会赢，还说自己得到了内幕消息。可他不知道的是，苏珊这边同样也有线人，得到的结果却截然相反。这是一个专门针对公子哥们的杀猪盘，庄家很明显做的是无本买卖。阿迪虽然气愤，但也无奈，毕竟在别人的地盘上。苏珊见状对阿迪说，这件事他会很好的处理。苏珊办事的效率很高，次日他就带着阿迪来到一户人家门口等着，直到手下给他打了个手势，他带着阿迪下车过去。只见手下提着2袋子钱出来，问阿迪要不要数数，接着问他要不要听对方道歉。阿迪很是纳闷，钱不是拿回来了，对方还要道歉？只见一壮汉拖着一个满身是血的家伙出来。苏珊问阿迪是否满意。I'll get you back the money and I said I'm sorry. Say, are we cool? I don't know. Are we cool, Edward? Yeah, we're cool. 回到家里，阿迪告诉弗兰德自己把钱拿回来了，并且说昨晚的拳赛就是个骗局，还说他原本800万的欠款，现在只要还400万的本金就可以。弗兰德觉得太不可思议了。阿迪说，但是对方有个条件，就是让弗兰德扮成一只鸡，唱着歌说自己是个混蛋。弗雷德觉得老爷子就是因为自己是个混蛋才不让他继承家产的，至于扮成鸡那也无所谓。可当他得知对方还要拍摄成视频，就有些不乐意了。不过想着自己的400万欠款，只好勉强答应了。第二天，债主汤米来到他们家，指挥着小弟去点钱。弗雷德上前招呼 You don't have to film it, do you? Your participation in this movie is going to earn you $4 million. You'll be celebrating, not negotiating. Suit, show, go. 汤姆不想和他废话，他扔了一套公鸡的衣服给弗雷德，让他马上表演。弗雷德看了一眼弟弟，平复了一下心情，一脸委屈的去准备，进行了一番心理建设。弗雷德穿好了道具服后，刚要表演，汤米却说让他预演一下看看，满意了再开始拍摄。随后说 You don't just pretend to be a chicken. You've got to actually be a chicken. 听了汤米的话，弗雷德满心的委屈也直往肚子里咽，随后便开始表演。可没演多久，汤米就觉得不满意。What the fuck kind of shit chicken is that? Come on, let's go, let's fucking chicken. Posh twat. Waddle like a fucking chicken. 他开始训斥弗雷德，尽管弗雷德已经很卖力，可汤米就是不满意。曾经养尊处优的公爵嫡长子，如今却对这个无赖摇尾乞怜，而汤米也在对弗雷德的羞辱中不断得到快感，以致停不下来。一旁的阿迪看到哥哥受到如此侮辱，出言劝阻。Tommy, that's enough. Hey, fuck off. Don't you interfere, otherwise it goes back up to 8 million. Can we just film this so we can wrap this up? He's got to attain the frequency first. I need him to become a chicken. 汤米反复羞辱弗雷德，对弗雷德的身心带来不小的打击，他已经到了崩溃的边缘。来到洗手间，弗雷德平复了心情。Hey, Tommy. Who's the chicken now? Ready? Fuck off! 这一切让人始料未及，被极致压抑的内心得到了释放。弗雷德心情放松地走出房间，而一旁数钱的小弟戴着耳机，正在专心地数着桌子上的钞票。老板被杀也毫无察觉，直到他点完最后一沓钞票。$4 million to the dollar. Chippo. Say nothing. He had the coming. 他成了唯一的目击者，意识到危险，小哥拔腿就跑。阿迪连忙招呼哥哥去追，可公爵家的领地实在太大，眼见阿迪就要追上他，他躲到一旁的树丛中。当他拿出手机想要联系福音时，却发现手机没有信号。这时管家也带着狗一起过来帮忙，弗雷德也开着小摩托赶到，毕竟这里是公爵家的领地，想要逃走却不容易。最终小哥被3人堵在湖边，弗雷德想杀人灭口，被阿迪阻拦，小哥害怕极了。 I didn't see anything. Okay.
Please don't hit me. 阿迪说他并不想伤害他，弗雷德却想要解决小哥，不能留下目击证人。为此，二人发生争吵。这时，小哥发现这里手机有信号，趁他们不注意，偷偷发出一条求救短信，却被老管家发现。管家让他交出手机。弗雷德拿起手机扔到水里，接着他们带着小哥回到庄园。苏珊建议不要让任何人进来，让家里的员工们提前下班。汤米的尸体他会处理，还把小哥关进大麻基地，并且找人看住他。阿迪希望能妥善处理这件事，他不想再杀人了。苏珊表示他是个商人，又不是杀手，这件事处理不好会很麻烦。随后他警告阿迪，汤米的哥哥福音是个疯子，他是西北地区最大的毒贩。苏珊有很专业的团队会处理掉尸体，他们带上工具和药物，很快就来到阿迪家。经过对案发现场细致的分析，他们给出了方案。So what I'm thinking is we do a jig and dig job. So we quarter the body. Why are you chopping it up into little pieces? First of all, you dig a smaller hole. Plus, with the internal organs exposed, you speed up the rate of decomposition. And the worms love it. You see, in my craft, you have to have a holistic approach. 然而就在他们见到阿迪时，他却有一套新的方案。阿迪不想杀小哥灭口，而是希望把他送到国外去，编造一个小哥杀死汤米，携款逃跑的故事说给福音听。苏珊虽然觉得不妥，但还是给阿迪24小时处理。为了糊弄福音，让故事变得更加真实，弗雷德又扮成鸡重拍了一段视频。果然，在拍完视频后不久，弗雷德便接到福音的来电，他害怕极了，连接电话的勇气都没有。阿迪警告弗雷德，他必须装作什么事情都没发生的样子。他无奈地接过电话，原来福音打电话过来，询问弟弟的去向。阿迪冷静地回答，福音不放心，决定亲自过来。阿迪表示非常乐意接待他们。不久，福音便来到他们家，两兄弟在门口迎接。阿迪向福音介绍弗雷德，福音表示他们认识。其实福音的狠辣早已在弗雷德的心里留下阴影。来到客厅，福音打听汤米的下落。阿迪表示汤米在收了钱之后就走了，之后发生了什么他就不知道了。福音给阿迪看了小哥给他发的短信。 Tackle Tommy religiously. 而这条短信的内容却让人摸不着头脑。福音问阿迪这条短信是什么意思，阿迪表示不清楚，想了想后说在点钱的过程中，汤米嫌弃小哥点得太慢，两人曾经发生过口角。福音表示这很符合汤米的性格，他似乎相信了这个说法。可就在他离开时，这老神棍却又变得神神叨叨的。 Fuck is he doing? 很难说这不是福音的一种试探。回家后，母亲告诉阿迪，晚上有一场宴会需要他去参加。阿迪答应了，他要先去小哥家拿护照。可没想到到了小哥家，却遇上福音派来监视的人。好在那家伙戴着耳机，正欣赏着音乐，并没有发现阿迪。原本拿到护照后，他就打算偷偷的离开，却不小心勾到了地上的音箱线。两人四目相对，空气瞬间凝固。胖子看了一眼桌子上的枪，随后。 虽然阿迪干掉了这个家伙，但自己的腹部也中了枪。接着他找来苏珊的团队，伪造了现场，也坐实了小哥杀人携款逃跑的说法。接着他带伤去参加宴会，原来这宴会的主办者正是想高价购买阿迪庄园的匿名者。苏珊也在场，他告诉阿迪，此人名叫约翰，他花几倍的价钱购买阿迪的庄园，其实是为了生意。阿迪问他做什么生意 Meth. He's made billions from it. 原来约翰收购阿迪的庄园是为了想和苏珊联手，然而苏珊觉得自己和他不是一路人，直接拒绝他的提议。宴会结束后，苏珊送阿迪回家，并处理了伤口。阿迪以为苏珊会留下来照顾他，可苏珊明确表示自己和他只是合作关系。次日，福音火急火燎的又来找阿迪，他表示已经找到了凶手，并且从汤米的手机里看到了弗雷德的视频，他带来了弗雷德的那把猎枪。福音奇怪，他的猎枪为什么会被小哥拿走？阿迪表示他们经常会忘记锁枪柜，这似乎也说得通，但他总感觉不对劲，于是他带走了那把猎枪，表示自己一定会找到小哥，要用这枪处决他。两兄弟表示没意见。等福音离开后，弗雷德总算是松了口气。最近发生了太多事情，现在他只想过点平静的生活。在泰晤士河边的码头上，阿迪给了小哥200万的现金，送他上了一条偷渡船，让他前往澳大利亚。然而阿迪这么做会给日后留下巨大的隐患，这在苏珊的眼里是绝对不允许的。当小哥的船经过伦敦桥时，一个大胡子叫他进汤休息。从他的眼神里可以看出，小哥的命运似乎已经注定，这个麻烦似乎已经完美解决了。但阿迪与苏珊的分歧却在此刻埋下了种子。老头明明是个囚犯，却在狱中像个皇帝；明明这里是监狱，却更像一座皇家别院。每天吃的牛排竟是刚刚宰杀的和牛。
还有专门的日本主厨料理。他看着桌子上的牛排说，他非常喜欢上面的花纹。老爷子告诉阿迪，这监狱是他私人定制的，这里不但有9洞的高尔夫球场，还配有北欧的桑拿，更绝的是这还有个天然的游泳池。他现在不打算出去了，外面的生意交给女儿苏珊打理。看着老爷子的排场，尽管阿迪见多识广，但眼前的一切还是让他瞠目结舌。这家伙哪里像个囚犯？阿迪这次是来谈条件的，想让老爷子把他家的大麻基地挪走，代价是阿迪今年帮他工作，为他赚更多的钱。老狐狸想着，这年轻的公爵有些什么能耐，竟然跟他谈条件。想了想后，表示可以商量。得到苏珊父亲的同意，阿迪开始参与苏珊的生意。他带着弗雷德来到大麻种植基地，这让弗雷德既惊又喜。这里有抽不完的大麻，太对弗雷德的胃口了，同时也让阿迪省心不少。可没想到，第一次出货却出了意外，价值150万英镑的货却在半道上被人偷了。而送货的吉米被剥光了衣服，丢在阿迪的庄园里。根据吉米讲述，他中途把车停在了餐厅门口，吃饭时遇到一个漂亮女孩，吉米和她多聊了会。可等他回头继续上路时，却发现货车不见了。无奈之下，他搭了一辆嬉皮士的便车，车上的朋友给了他一些迷幻蘑菇。吉米吸食之后就什么都不记得，直到醒来后才发现自己已经被老管家救了。苏珊认为那个女孩肯定有问题，然而对这个越南人，苏珊也拿他没辙。他是顶级的植物学家，苏珊需要吉米努力工作，填补货物丢失的缺口。现在麻烦的是，不但要尽快找到丢失的货，还要应付催货的客户。阿迪说可以向他们解释，让他们宽限几天交货，实在不行可以先退款。苏珊说对方脑子不大好使，你跟他解释根本没用，他们这行的规矩就是一旦收了钱是不能退款的。况且双方已经做了好几年的生意了，如果让同行知道他们不能按时交货，会有大麻烦。所以苏珊决定在货物找到之前给客户一些额外的补偿，而对方的要求也不过分，只需苏珊帮他们去偷一辆绿色的兰博基尼跑车。然而苏珊现在为了找到货物人手紧张，只能将这件事交给阿迪去办。阿迪问为何要将这件事交给他，苏珊说这是他父亲的意思，想必是大老板对他的考验吧。阿迪爽快地答应了。于是他们在车行门口见面，对方向阿迪介绍，这辆绿色的兰博基尼就停在这个二手车行内，车行老板娘经营着一些灰色产业，她的车一般来历不明，所以即便车丢了她也不敢报警，并且给了阿迪一个复制车钥匙的机器，这东西只要将车钥匙放进去30秒，就能完美的复刻一把新的钥匙。随后说 It's a two-stage attack, innit? Stage 1, make the key when no one's looking. Stage 2, come back for a little bit of grand theft auto. 阿迪问他们为什么不自己去偷，他们给阿迪看了自己脚上的电子脚铐，原来这些家伙全都被警方监控着，每天6点前必须回家， GPS 会将他们的定位发送到警局。接着阿迪找到弗雷德，想让他配合自己行动。弗雷德爽快地答应阿迪的请求，表示自己总是拖累他，很高兴有机会帮到弟弟。他让阿迪放心，自己绝对不会把事情搞砸。接着阿迪带上弗雷德和他的老婆来到车行，看有顾客上门，老板娘热情接待。阿迪表示自己的客户需要定制一辆个性的跑车，老板娘立即表示找他就对了。接着带着他们进入车库挑选，他指着一台迈凯伦650S，表示这辆车一定适合他。弗雷德表示不满意，阿迪随后说旁边那辆绿色的兰博基尼就不错，老板娘立刻说那辆车是非卖品，表示他可以试一下旁边的迈凯伦。没想到弗雷德的老婆驾驶技术如此了得，这辆动力强劲的迈凯伦650S在这如此小的场地内完成了各种高难度的动作。Any scratches or dents, you pay. You underestimate my wife. 大嫂的精湛车技引来所有人关注，趁大伙的注意力都在试车场里，阿迪悄悄溜进老板娘的办公室，他拿出那个机器，可当他打开抽屉的那一刻傻眼了，满满一抽屉的钥匙。好在运气不错，很快就找到了那把钥匙。然而阿迪无意中在抽屉里发现一根断掉的手指，看来这个车行并不简单。就在老板娘下意识的感觉有些古怪，想回办公室看看。当他进门时，阿迪已经复制好了钥匙，随后便带着弗雷德匆匆离开。到了晚上，他们悄悄地来到车行，阿迪让弗雷德赶快回家，自己一个人能应付。然而弗雷德却不放心这个弟弟，想在门口帮着阿迪把风。阿迪曾经在特种部队服役过，潜入车行不算难事。就在他快要成功得手时，却发现里面还关着个人，顺便带上他。就这样，阿迪成功的偷到了那辆车，可弗雷德那辆古董车在关键时刻掉链子，怎么也无法发动。
阿迪在成功偷到那部车后，不放心弗雷德，打电话过去询问，却联系不到他。他掀开身旁那人的头套，询问原因，那人却说他的目的其实跟阿迪一样，也是因为帮那人偷车被抓，对方还切了他一根手指。随后他打开跑车的行李箱，里面整整150公斤的可卡因，价值350万英镑。正当阿迪在想继续询问，阿迪找到苏珊商量对策，原来他们被那个并不聪明的家伙耍了。他们的真正目的是想让阿迪帮他们偷这些可卡因。意识到拿了这些面粉会惹上大麻烦，他们最终还是开着那辆车回去。弗雷迪被五花大绑在椅子上，阿迪把车和货都还给老板娘，可对方却不愿罢休。好在苏珊出面报出自己的名号，并且将那个阿尔巴尼亚人交给老板娘。这老板娘也是个狠人，她提着把西瓜刀，当众将那人剁碎。原来这老板娘竟是当地最大的可卡因供应商。弗雷迪在回来的路上吐了一地，这种场面他可没见过。客户的问题算是解决了，但究竟是谁偷了他们的大麻？镜头转向泰晤士河边，一名漂亮女孩打给吉米说要和他约会。旁边的女孩调侃道：“你不会真喜欢这个越南佬吧？”随后他们烧掉了从苏珊那儿偷来的大麻，能盯着自家的城堡。老头死后有个古怪的遗言，竟将自己的坟地选在家门口。更奇怪的是，明明是长方形的棺材，他却挖了个正方形的墓穴，只因他的棺材要竖着放，还要留一半在地面上，上面还特意留一个小窗。这位老伯爵真是偏执到了极点。然而继承遗产的儿子却头疼不已，天价的遗产税和高昂的维护费，让这座城堡成了烫手山芋。 Not kicking the balls, isn't it? Certainly. Then add to that the inheritance tax, which is ludicrous. When I found out the running costs on this dump, I thought they were fucking joking. Yeah, could have been the same for me, but 听完小伯爵的话，阿迪表示感同身受，可接着他话锋一转，表示他们有爵位和领地，只要和他一起搞点小投资，马上可以摆脱现在的窘迫。他们可以去书房详谈。supply a product that is highly profitable, totally unregulated, inherently benign, and incredibly popular. I'm moving to the city. I really am. 听完阿迪的介绍，他觉得这简直太棒了。小伯爵称大麻生意不但完美避税，还能摆脱监管，经营这些灰色产业，对他们这群贵族来说本来就有特权。不过他现在有点小麻烦需要解决，因为他最近正被人勒索，对方声称手上有他父亲不光彩的资料，索要50万英镑的赎金，而他现在忙着在好莱坞发展，希望阿迪能代为解决这件事，事关他父亲的颜面。拿到资料后，请阿迪不要看里面的内容，为了让家里的大麻种植园尽早的搬出去，摆脱和黑帮纠缠，阿迪毫不犹豫的答应。小伯爵也很高兴，只要帮他解决这个麻烦，在他的领地里怎么折腾都行。可苏珊听阿迪说有新的场地，却表现得很谨慎。他表示有新的合作者，前期至少要经过调查后再谈合作比较稳妥，特别是那家伙还被人勒索，总觉得很不对劲。阿迪表示这只是小事，他认为苏珊应该抓住这次机会。苏珊通过自己的人脉，很快就找到了那个勒索的记者。为稳妥，他们把那个家伙直接带到伯爵的城堡里。小爵爷惊叹阿迪的办事效率，阿迪也向他介绍了苏珊。小伯爵随手将资料丢进了火锥里。阿迪表示他已经拿到资料，可以让记者拿钱走人了，并且警告那记者，不管老伯爵生前做过什么，现在都已经结束了。可那记者听到阿迪的话，却奇怪地问 What are you talking about his father for? I wasn't blackmailing his father. I was blackmailing that mad cunt. 这下阿迪有点懵，原来自己被这伯爵耍了。苏珊立即要求伯爵给个清楚的解释。见识过阿迪的能耐，知道已经无法隐瞒，他索性打开一扇暗门，表示他们要的答案就在里面。小爵也喜欢收藏一些冷门的艺术品，说这些东西能给他带来灵感。可当阿迪看了以后，觉得这几幅画水平很一般。小伯爵让他仔细看。阿迪终于明白他为何会被勒索，他的爱好无法被大众认可，这会葬送他的一切前途。阿迪深知这种触碰价值观红线的东西，可比种大麻要命，搞不好会牵连到整个家族。马上表示希特勒的作品他欣赏不来。见阿迪不感兴趣，小伯爵有些失望，于是他决定拿出自己的珍藏展示。只见一个透明的玻璃瓶中泡着一块人体组织。小伯爵介绍道，这是希特勒受伤时被切下来的睾丸，已经泡在福尔马林中80年了。看到这东西，阿迪感到恶心，觉得跟一个变态没什么好谈的，想要离开。可苏珊却有不同看法，他们是黑帮，除了利益本就没什么立场。他认为这就是好生意。伯爵亲自送了这么大一个把柄给他，以后合作他们才能掌握主动权。而一旁的记者拿出手机想趁机偷拍，旁边的保镖一个箭步上前，瞬间制住了记者。小爵爷趁机拿出枪来指向那个记者，看到对方拔枪，苏珊也不示弱，拿出枪指向小伯爵，而那个保镖却不管那么多，先下手为强，随手便一刀插进记者身体，想要灭口。阿迪见状夺下伯爵手中的枪，伴随着一阵突突后，阿迪拿起一个手榴弹，直接向里面扔去。
在经过一番较量后，他们终于敲定了协议。而那被小伯爵视若珍宝的玩意，却成了狗狗的美食。阿迪为拿下场地费尽心机，回家后却得知母亲从朋友那里轻松地租到一块地。 I found a new home for your marijuana plantation. What? It's Mr. Rogues, darling. From next door. He's sitting on 2,000 acres that he can't afford to keep, and he is longing to talk to someone about a long-term lease. Well. You would not believe the things I've done in the last 48 hours, Mother. And you come along and fix it all with a glass of sherry. 短短1天之内，阿迪就为苏珊搞来2块地。他想要尽快摆脱和黑帮的联系，可每次找到苏珊让他搬离庄园，他总是表面上答应，实际却没有任何动作。苏珊认为阿迪天生就是做这块的料，在他眼里，阿迪可比这2块地重要多了。随着大麻产量的增加，出货的渠道却出了问题。他们出口到欧洲的货，在近期接连被当地警方查封，损失了好多钱。他们找来当地负责人老古，可见面后这家伙却把责任全推给了英国托。C'est le Brexit, hein? The more rules and regulations that are imposed by your country. So, if you want your merchandise to continue its safe passage to the continent, it's going to cost more money. 可曾经在军队服役，长期在叙利亚和土耳其边境为联合国军缉私的阿迪，通过观察老古的肢体动作和语气，很快便看出异常。接着他提议要和苏珊商量一下，阿迪直接对苏珊表示，这一定是阿古这家伙从中作梗。他先向边防警察告密，然后再抬高价格。苏珊同样表示，老古这次的要价太高了。随后阿迪问有没有别的路线，这次如果他们妥协了，对方一定还会提出更高的价码，只会越来越不满足的。回到谈判桌前，苏珊立马表示无法接受，老古的要价谈判就此破裂。然而渠道被断，就意味着需要寻找新的出货渠道。阿迪带着苏珊拜访了附近的吉普赛人部落。 He's a fucking joke, Kellyanne. I've seen him in the papers. Go on. Milk and sugar, Your Grace. Spot of milk, thank you. It's not every day we have royalty in the caravan. 公爵大人亲自拜访，族长保罗热情接待阿迪。吉普赛人是一个流浪民族，他们居无定所，常年游走于欧洲各地。阿迪认为，如果能利用好这批人，正是天然的分销网络。为表示诚意，阿迪邀请保罗来他家做客，他拿出家里最好的酒招待，双方相处得很愉快，很快就达成了协议。他邀请保罗和他的族人把家安在他家门口的草坪上，增加彼此的互信。他们找到了一种特殊的方式，在圣母的雕像里藏大麻，以朝圣者的身份为掩护，在欧洲各地建立起一条高效的销售网络。保罗的加入不仅带来了前所未有的渠道优势，更使得他们的事业迅速扩张，市场份额不断攀升。随着业务的日益壮大，看着不断增长的财富，苏珊对阿迪说 As new ventures go, it doesn't get much better than this. Team effort. So, you're enjoying yourself? Maybe. 他们这边生意做得风生水起，同时也引来了同行的觊觎。一场针对他们的阴谋也在悄然进行中。对手先利用美女接近种植专家吉米，来到种植园内实地观察。Oh no, this spot is just 1 of 12. Each one as big as this? This one's even bigger. That's a pretty substantial network. 还从吉米口中套取苏珊组织的内部机密，并且从老古那里掌握到苏珊最新渠道的情况。一场针对苏珊他们的算计正在展开。这天，阿迪正开着辆老爷车兜风回来，保罗表示这车太帅了。然而就在此时，苏珊打电话过来，让阿迪不要惊动保罗，先来种植园一趟。阿迪也很吃惊，原来种植园内的保险库被人撬了，400万英镑的现金不翼而飞，还提前破坏了监控。苏珊的护卫阿彪说 I see that JP by the weed entrance. Thought he was selling a fag or something, but he looked fucking flustered, mate. Moved off double lively, and I'm sure it was him who was tampering with them fucking codes. Right, what time is it? That must have been sometime after midnight. A bit late for a stroll, though, right? 大伙都认为保罗他们嫌疑最大，吉普赛人的名声不好。但阿迪察觉此事蹊跷，决定深入调查。然而此时吉米却在偷偷地将一个地址发给某个不明身份的人，他似乎在隐瞒什么。阿迪找到保罗，开门见山地询问保罗有没有偷钱。保罗一时也无法自证清白，他愤怒地对阿迪说：“公爵大人应该先查查自己的身边人，并且强调自己没有偷这笔钱。”次日，阿迪发现家门口的吉普赛营地全都搬走了，保罗带着他的人马直接离开了。他找到苏珊，说出自己的想法。他认为这不是普通的盗窃，而是有人刻意在制造矛盾。They would have left immediately had they stolen the money. So you think de Groot is orchestrating all this from Europe? Well, he couldn't do it on his own, could he? Agreed. You'd have to have someone on the inside. Someone close. Someone probably at the farm. I think we need to take a little trip to Zeebrugge. 他决定和苏珊一起前往欧洲，先去会会老古，看有没有线索。
于是，在比利时的一家高档餐厅里，看着男人每每吃下一口牛肉后，阿迪拿出一瓶药水摆在桌子上，对他说：“你吃的东西有毒，这是解药。你得罪的可是欧洲最大的黑帮。”男人也感到身体不对劲。阿迪接着说：“此刻你心脏的跳动是正常的3倍，你的生命只剩5分钟了。” We need a name. I don't know what you mean. Clock is ticking, DeGroat. 绝望中，男人写下一个名字。苏珊接过笔记本，扫了一眼。Disappointed. Very. Yeah. 果然有内鬼为破坏新建立的销售渠道，离间他们与吉普赛人的关系。更让苏珊意外的是，此人已经为他的家族服务了几10年。他不想面对，阿迪也要给保罗一个交代。他来到一座天桥下，保罗族人正严阵以待。阿迪独自走向保罗。Well, when you accuse someone of robbing 4 million from a drug. Hey! Yeah! 这几拳阿迪没有白挨，从此在帮内，他有了自己的追随者。来到阿迪的私人领地，基叔被带到密林深处，他深知他今天活不成了。面对死亡，向阿迪透露一件被苏珊隐瞒的真相。Same thing will happen to you in the end, Eddie. He'll get you eventually. Just like me. Just like Jeffro. 阿迪没想到苏珊答应过他，会放过那个小疙瘩，竟还是被偷偷的干掉了。Sir, you can't trust any of them. 苏珊的果决与狠辣让阿迪心有余悸。基叔被处决以后，他心中对未来充满了忧虑。他曾多次向苏珊表达想摆脱帮会，可总是被苏珊以各种借口挽留。然而这只是一部分原因，还有哥哥弗雷德的劝说。In fact, I think they're grooming you. My baby brother, the king of pins. To scaling new heights. 阿迪知道这个哥哥的话不靠谱，可像他们这种世家子弟，假如没有一个可观且稳定的收入，等待他的只有家族没落。他目前的处境很危险。阿迪找到老管家商量对策，表示自己想要强行退出的话，必会引来杀身之祸。管家拿酿酒做了个比喻，他让阿迪先尝试一下退出，实在不行那就加入他们，不要让对方知道你的真实想法，为将来可能发生的事做好准备。而事实证明，管家的眼光还是很毒辣的。其实苏珊早就与父亲关于阿迪的情况讨论过，老狐狸表示阿迪是个人才。Are very much a part of his exit strategy. Keep him on the manners. See if he fucks me about at the end of the year, I'll chop his head off. Underman as it is. 阿迪以正式的礼节请来苏珊，很郑重地提出要退出帮会。现在盈利和分销工作都很顺利，表示他已达到退出帮会的条件。苏珊很认可他的能力，提议续签合约并提高分成。可阿迪态度坚决，苏珊表示他现在是可以退出，但是他们现在的钱在被洗干净之前还不能当做利润，所以他想要退出，必须要将这些钱洗干净以后。阿迪知道苏珊在故意拖延，问他洗完这些钱需要多久。苏珊说要3个月才行。他发觉阿迪不高兴，接着又说要不你跟我一起去找洗钱的老板。阿迪跟着苏珊来到一个拳赛现场，苏珊的弟弟杰克正在台上比赛。阿迪问他什么时候带他去洗钱，苏珊说那人就在这里，说着举杯望向一个黑胖子，介绍到这人叫恰奇，他喜欢拳击，每天都在这里。比赛结束后，他们来到恰奇的办公室里，恰奇表示1500万的英镑需要4到5个月，阿迪表示无法接受。然而苏珊无意间扫了一眼监控，却发现刚刚比完赛的弟弟拉着恰奇的老婆进了更衣室，这边正谈着生意呢。苏珊不淡定了，找了个借口就到更衣室去找弟弟，看到弟弟正在做喜欢的运动。他让弟弟注意现在的场合，这边正在谈正事呢，可这边他们正聊着。好巧不巧，恰奇过来找苏珊。这胖子一进门就看到那熟悉的高跟鞋，很快就明白了怎么回事。恰奇很愤怒。You motherfucker! You took advantage of my girl. Don't exactly. You don't know who I am. You think I'm scared of you? Chucky, calm down, right? I'm not calming down yet. You, the Cobra Cobra. No. 被酒色掏空了身子的胖子，哪里打得过专业的拳手？这生意自然就没法谈了。We've gone from 2 months to 4 months, and now by the looks of it, to not at all. 苏珊表示这是自己会处理好的，她让阿迪等她的消息。可这在阿迪眼里都是苏珊的借口。晚上吃饭时，阿迪认识了杰克的经纪人科林。由于2人都在军队服役过，加上阿迪公爵的身份，科林似乎在有意拉拢他。谈话间，他表示他有更好的洗钱渠道，希望阿迪考虑下他们。不远处的苏珊看着他们，好像阿迪想做什么，他早有预料。这次阿迪决定绕开苏珊自己做。通过恰克洗钱需要4个月，而科林却只要2周。他把钱交给科林以后，找到苏珊，对阿迪擅自主张。苏珊很不满，阿迪也直接挑明了说，让恰奇洗钱就是在拖延时间，他们没有打算放过自己。苏珊不否认，阿迪又接着问，那么小哥呢？你答应过我的要放过他，为什么还要杀了他？苏珊解释道，自己完全是为了阿迪考虑，小哥活着会威胁到你的安全。面对这个极度理性而冷酷的女人，阿迪很无奈，以威胁的口吻试探着问苏珊 When will you let me and my family go? Never.
苏珊毫不客气地回答阿迪 I can be nice and I can be not so nice. You've only seen me in one setting. 得到了想要的答案，阿迪起身离开。此刻他已有了打算，他找到苏珊的对手约翰，因为他曾不止一次地向他提出购买阿迪用于种植大麻的庄园。然而阿迪却因为与苏珊有合约，拒绝了他的提议。现在因为阿迪和苏珊的决裂，让约翰有了乘虚而入的机会，双方很快便达成了协议。然而就在阿迪转身间，他脸上罕见地透露出杀气，他已没了退路。与此同时，另一边的科林也收到了约翰的来电。That first domino a little push. Lovely. 眼看比赛就要开始了，科林叫来苏珊，不废话，直接开口要挟。他直言弟弟杰克是他的棋子，今晚苏珊想要弟弟平安，就拿手上的14个大麻农场来换。科林突然提出的无理要求，让苏珊始料未及。14个农场每年收入高达25亿英镑，他哪来的底气？苏珊担心地看了一眼台上的弟弟。If my brother was stood here talking to you right now, I'd say the same thing as me. I'll take my chances. 科林预料到了这个结果，接着透露了这场比赛的内幕。原来杰克眼中的草包其实是个高手，他故意连输27场来引诱杰克参赛，甚至裁判也被买通了。Your dad's in prison and you're underarmed and underqualified. Take the offer and we'll look after you both. 面对科林的威胁，苏珊顿住了。这一刻，她终于意识到，这不是比赛，而是一个陷阱。苏珊相信凭借家族的强大实力，她不敢对弟弟怎样。You underestimate us at your peril. 可让苏珊没想到的是，就在她放下狠话不久，让苏珊无法接受的是，尽管家里从事着非法的产业，她从没让弟弟参与，一直都把弟弟保护得很好。此刻她竟还是被人利用了。在去往医院的救护车上，看着奄奄一息的弟弟，苏珊的脸色难看得可怕。自从杰克进医院后，苏珊就在大家的视野里消失了。阿迪得到消息后，打电话给苏珊，却联系不上。他把自己藏起来了，谁也不知道女人接下来会做什么。于是他找来吉米询问，可吉米说苏珊的住处在帮会内属于机密，但还是在阿迪的再三追问下，才向他透露了苏珊的住址。可当他找到苏珊后，想要帮忙，却被拒绝。苏珊非常愤怒，现在他只想为弟弟找回公道，别人的话根本听不进。但阿迪知道，科林只是台前干脏活的，真正的幕后黑手另有其人。在阿迪想着找突破口时，苏珊已经开始行动了。先是那个裁判，大白天在自家院子里被枪杀，随后就是那个拳手，在公园里跑步时被人爆头。但科林却早有防备，就算他的亲信，也不知道他躲在哪里。苏珊的父亲在狱中知道后，愤怒地责备苏珊行事鲁莽。Because if I know, fucking Collins knows, and I need to get Collins without him fucking knowing. What did you think you were? 他担心女儿的安全，命令他停止行动。他会安排人解决科林，而事实证明，老狐狸的担心是有道理的。可苏珊暂停了行动，科林却不愿罢休。这天，苏珊点了份外卖，刚吃一口就接到了科林的电话。How's your burger? I had it specially made for you. 这可把苏珊吓一跳，他的住处一直是个秘密。科林是怎么知道的？苏珊找到阿迪，询问究竟是谁暴露他的住址。How did you know how to find me? What does it matter? Because Henry Collins knows where I live now too. Right, see. 阿迪也意识到问题，他们找到吉米询问。Who else knows, Jimmy? Do you not remember that girl? That name's Gabrielle. She wanted to send you flowers. 阿迪让吉米约出那个女人，在一处公园里，苏珊用枪顶着那美女的头。可审讯后却发现，这个女人并不认识科林，雇佣她的另有其人。 Name's Stanley Johnson. And they didn't even want the product. They just wanted to disrupt your business. 原来这是约翰布的局，他曾试图找苏珊合作，却被拒绝。但他并不死心，在背地里搞了不少小动作，偷大麻和破坏贸易路线。这些计划都失败后，又找来科林暗算杰克，迫使苏珊交出业务。他的最终目标是整合苏珊的资源，垄断欧洲毒品市场。阿迪认为要把调查结果告诉监狱里的老狐狸，但苏珊却想瞒着父亲。他现在报仇心切，阿迪知道劝不动，不过他有更加稳妥的方案。他找到约翰的助手，假意向他透露，说自己想摆脱苏珊家族的控制，想得到约翰的帮助，以此试探对方的计划。 We would like you to obtain the names of those lords in possession of... How do you intend to use the name? With those names, Mr. Johnston gets the leverage with the freedom from the Glass family you so greatly desire. 在套取约翰的目的后，阿迪来到监狱找苏珊父亲商量。他表示自己会帮助约翰收购老狐狸的产业，他会将所有的种植园主名单全都交给他的对手约翰。听到这里，老狐狸的脸一下子变得阴沉起来。可接下来，阿迪话锋一转，表示这只是为了迷惑约翰。老狐狸这才放心，接着他才将自己的计划进行说明。接着他再次找到约翰的助手，将一份名单交给他。
约翰得了名单后，科林就接到了约翰的最新指示，由于他已拿到所有筹码，现在就可以铲除苏珊以绝后患。科林来到了医院，找到杰克的病房后，掀开帘子却发现是张空床，原来他们中了苏珊的圈套。枪声过后，科林的手下被干掉，他本人也被打伤在地。尽管苏珊很想杀了这个混蛋，可他并没有这么做，因为留下科林还有用处，解决了眼前的危机。苏珊的父亲这次找来苏珊和阿迪，看着阿迪老狐狸是越看越顺眼，他让阿迪坐下，接着说自己老了，思想跟不上时代了，加上杰克现在又出事，所以想金盆洗手，把手上的生意都卖掉。他让阿迪联系买家，只接受1亿5000万英镑以上的报价，并且要在周末以前完成。他给了阿迪很多鸽子，让买家以信鸽的方式传回底价。路上，苏珊似乎很不满，她说老狐狸事情都跟阿迪商量，感觉自己倒像个外人，还自嘲地说自己只是个打工的。其实阿迪也不相信这老狐狸的说辞，他一定另有打算。他们先找到实力最强的约翰，双方见面后，约翰直接承认是他安排科林将他弟弟打进医院，自己做了这么多就是为了得到苏珊的生意。不过他现在不打算交易了，因为他已经得到了苏珊手中所有庄园主的联系方式了，认为苏珊已经没有和他交易的筹码。一旁的阿迪心中暗笑，插话告知约翰真相。I'm afraid not. The list that I gave to Mr. Stevens was in fact spurious. 知道真相的约翰鼻子差点没气歪了，没办法，他也只能按照苏珊的规矩来。接着他们又找到了车行大姐，也给他一只鸽子了，还有俄罗斯帮的老大也分到一只，总算是把老爷子吩咐的事情给办妥了。阿迪也有意收购苏珊的生意，原先他说要退出，其实只是不想被人掌控而已。现在欧洲各国都在推进大麻合法化，以后他们所经营的生意不再非法，这机会他不想放过。但1亿5000万英镑可不是小数目。经过深思后，他找来律师，想拉些投资者一起入股。首先他说服其他12位农场主加入，然后拉着保罗一起合伙。但考虑到其他几位参与者雄厚的实力，阿迪决定邀请苏珊一起，才堪堪凑足竞标的钱。很快就到了投标的日子，所有竞标者都将绑有标价的鸽子放飞。当老狐狸看到所有的标价后，却发现最后竟只有阿迪和苏珊前来，并且他们的标价最低。老狐狸一点也不感到意外，因为这一切都是他算计好的。他示意阿迪说出背后的原因，阿迪随后说出了谜底。约翰发现之前所做的一切都是无用功之后，科林便被踢出了局。阿迪找到科林，以入伙的名义让他帮着做脏活。他从科林手中拿到约翰逃税记录，交给了税务局，直接把他送进了监狱，正好和老爷子作伴。接着阿迪又挑起了车行大姐与俄国帮的争斗。就在那大姐拿着10米长的大砍刀杀死那个俄国老实，科林从背后杀出，干掉了车行大姐。老狐狸仅用一场竞标团灭了所有的竞争对手。他实际上并不打算真正退出，而是同意了阿迪提出的股份制改革方案。阿迪进入决策层，至于专干脏活的科林，阿迪将他交给了苏珊。随着一声枪响，影片到此结束。